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脸猫猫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。我们今天看一下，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。第一集，美图要做社交，不是突如其来的想法，只是如今变得更迫切了。今年3月的财报会议上，美图公司董事长蔡文胜已经对外透风，说美图秀秀打算转型为影像社交平台，相关升级程序将在今年6月底推送，5月初产品开始内测。它内置在原有 APP 中，有多个入口，名字也直白，就叫社交圈。在美图秀秀成立10年的派对上，美图公司创始人兼 CEO 吴新红说，未来的10年，我们会不断往社交延展，美和社交将成为美图公司未来最核心的2个战略方向。8月8日，美图不但正式把美和社交2个方向写在战略里，而且调整了公司架构，成立了社交产品、智能硬件产业和美颜产品3个事业群，分别对应社交、硬件、产品3大业务板块。其中，社交部门不会留在安逸的慢城市厦门，而是会迁到竞争更加残酷的北京。我觉得针对年轻人的社交才刚刚开始，永远都有机会。接受36氪采访时，吴新红说，吴新红的信心来自 Instagram 的成功。在国外 ，Facebook 的流量已经从巅峰开始滑落，甚至可能被 YouTube 超越。很大的原因是它正在变成中老年社区，不再受年轻人喜欢，但离开的年轻人转而来到 Facebook 旗下的 Instagram 上。即便在中国使用 Instagram 有着种种阻碍，但它的月活依然能达到350万，而且用户大多是年轻人，和美图人群高度一致。不论是 Facebook 的滑坡，还是 Instagram 的兴起，背后都是年轻人兴趣的转变。吴新红觉得，比起其他产品，美图上有更多年轻人，而且其中很多是消费能力高的女性。他的信心也来自美图已有的用户。吴新红说，现在很多独立社交产品问题是在于，一个是用户获取成本很高，现在竞争这么白热化，渠道的买量或者市场投入都是巨大的，所以这个会有一定的用户增长的门槛。而美图已经拥有大量的用户，获取用户几乎是零成本。美图在获取用户上一直有着很高的效率。2008年10月，美图秀秀上线，2个月后用户数就突破了100万。2011年2月推出手机版，年底用户已经破亿。不过吴新红也知道，这并非是美图本身已经做到多么优秀，而是它顺应用户和时代的需求。他概括说，过去10年消费主义盛行，年轻人也更喜欢展现自我，而美图秀秀的主力用户年轻女性的消费能力和话语权也有很大提升。他希望在未来的10年能构建一个更精致、更舒服、更自然的社交平台。不过美图做社交不仅是顺势而为，也是形势逼人，不仅在给未来做准备，也是为解决当下的问题。美图最早做的是工具产品，从 PC 一直到手机，主要作用便是帮人修图、自拍。在移动互联网时代兴起，每个分享照片的人都希望让自己更好看，于是美图旗下 APP 迎来爆发。美图甚至和百度一样，成为一个动词，而非只是名词。不过美图是互联网公司，但真正赚钱的是智能硬件。2017年这部分的营收占比达到80%左右，为37.4亿。吴新红曾说，美图之所以是靠手机获得大部分营收，因为他们选择了手机作为变现方式，因为以广告等互联网服务赚钱不足以在短时间内支撑起美图对2级市场的野心。但是手机公司竞争越发激烈，过分依赖手机并不可取，而且其他手机公司也在把拍照和 AI 美颜作为卖点，无形中其实也和美图秀秀等 APP 构成竞争关系。好在美图的互联网业务势头不错，去年1年这部分营收增长652%分号。美图希望未来硬件和互联网的营收能够达到1:1的平衡比例，互联网的成长空间更大。不过美图现在已经拥有4.5亿用户，很难依靠用户高速增长来推动营收和利润增长。美图必须在已有基础上，以更多业务来带动互联网业务营收，同时增加用户粘性和使用时长。于是美图选择了社交，希望它能带动公司继续增长。在美图看来，转型社交不仅是为了提高收入和增加用户使用时长，它也是美图未来拓展其他业务的基础，尤其是广告和电商这2个已经验证成功的模式。